牙医姐，哦，不对，老板，你回来啦。老板？嗯，怎么了，牙医老板？不，等等，帕多，别再用这种奇怪的名字称呼我了，感觉有点别扭。哎，可是总是直呼牙医姐，哦，不，牙医老板的名字，感觉也不太好吧？大家在我这儿本来就都是些这个哥那个姐的，像牙医姐、牙医老板你这样的大客户，肯定得和其他人有点差别才行啊。放心吧，牙医姐、牙医老板，在我这儿这特殊的身份目前就仅属于你一人。你自己也不习惯的话，帕多，还是像以前一样称呼我就好了。啊，不不不不，那可不行。对咱这做生意的来说，称呼什么的，要是不小心用错了，可是会倒大霉的呀。这里面的学问可大着呢。我说别的，光是老板这一个称呼，以前就不知道给我带来过多少次好运。尤其是还在黄昏结婚的那段时间，不管和谁说话，我都会想办法在话里加个老板进去。嗯，这样的话，万一要是被什么人给偷听到了，八成都会以为我是在和谁汇报任务呢。哎，放心好了，老板，你要的货咱全都帮你搞到手了。然后为了抓住这个不存在的老板，那些人常常都不敢轻举妄动，害怕打草惊蛇。等到他们发现事情不对的时候，呵呵，咱早就溜了。没想到你以前过的竟然是这种生活。黄昏街，帕多，我记得你好像和我提起过，千杰他也和那里有过交集。也就是说，在加入烛火之额前，你们就已经认识了吗？哪有，杰哥的事儿，我也是混进烛火之额后才知道的，当时还吓了一大跳呢。虽然回过头看，很多事情的确都能被联系到一起去，但就算这样，谁能想得到，杰哥他以前竟然会是那间疗养院的搬运工呀？疗养院？嗯，黄昏街的疗养院，也是那地方唯一的一家疗养院，收养了不少连饭都吃不饱的家伙，有孩子也有大人，只是应该也没多久吧，那里就成了一片废墟。原因的话，让我想想，是因为火灾还是燃气爆炸来着？应该是崩坏吧。原来在你的时代，人们也喜欢用这种理由来把那些和崩坏有关的事情糊弄过去啊。哎，这还真是一点都没变呀。黄昏街的疗养院，一场由崩坏所引发的灾难，千劫。等等，难道说他和英就是在那里？嗯，怎么了，牙医老板突然就不说话了，还一副若有所思的样子。啊，没什么，只是突然有了些新的猜想。还有帕多，真的别用老板来称呼我了，我不喜欢，听着也很奇怪，非常奇怪。那好吧，牙医老板，牙医姐。